立足家国，安博是您值得托付的房屋贷款专家。安博金融。大家好，今天是温哥华时间8月21日，欢迎收看第2期港闻播报，我是 Cherry。就在刚刚，多伦多市家宝 STC 爆枪击命案，现场紧急封锁。8月21日下午，市家宝购物中心发生一起枪击事件，一名男子当场死亡。据多伦多警方通报，他们在下午1点51分前接到报警后，迅速赶往位于300 Brock Drive 的市家宝购物中心，发现一名男子身中枪伤，当场被宣布死亡。至少有9辆警车、大批武装警察到场，还有直升机在空中盘旋，场面十分紧张。据悉，枪击发生在商场内部，受害者似乎是在地下层美食广场附近的洗手间被发现的，令人毛骨悚然。现场图片显示，大批警察聚集在洗手间门口，部分用餐区域被紧急封锁，周围仍有不少顾客在用餐，似乎并未意识到发生了枪击，餐厅也在照常营业。根据 Toronto Star 报道，到下午3点45分，警方开始清理美食广场靠近洗手间的另一片区域，让几十名人在现场的顾客离开，并进一步扩大了封锁范围。有网友在 Reddit 上发帖称，停车场里有个女士在喊说有人死了，现场有2架直升机在商场上空盘旋，我刚才还看到一辆警车飞驰而过。还有网友表示，确认有人在卫生间旁的美食广场遭到枪击，急救人员和警察已经抵达现场，但现场没有任何广播，也没有疏散，什么都没有，人们简直就是在死尸旁边吃午饭，根本没人在乎。商场发言人表示，虽然发生枪击事件，商场整体仍将继续开放，但地下层美食广场附近的洗手间将关闭，以配合警方调查。一名警察告诉一位带着孩子的女士，洗手间将关闭相当长的时间。不过，据商场工作人员巴努哈里什透露，大约下午4点，商场物业开始要求地下1层美食广场的所有餐厅关闭，几分钟内现场人群陆续离开。社区活动人士佩辛斯·埃夫巴加鲁对此事件表示震惊、愤怒和失望。我简直无法接受，我感到非常的愤怒。在多伦多，这样的枪击案每天都在发生，现在这场枪击就发生在商场里，人们只是在购物、吃饭、放松，却又经历了这一切。这不仅仅是影响了一位受害者，而是整个社区都被波及。埃夫巴加鲁在接受 CTV 采访时说道，他呼吁政府采取更多措施来遏制城市枪支暴力，并希望能看到更多支持青少年的社区项目。截至目前，警方尚未公布嫌疑人身份或是否有人被拘捕，暂不清楚是否为随机袭击还是有针对性的行动。STC 作为市家宝地区最繁忙的购物中心之一，每天人流量极大，这起突发事件令人震惊，也再次提醒大家，外出时务必保持警惕，遇突发事件立刻远离现场并报警。为让油管算法可以更好地推荐我们的节目，让我们的声音传播得更远，希望大家能够多多为我们的视频点赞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好了，让我们来接着看下一条新闻。随着今年以来全球经济环境复杂多变，加拿大的资本市场也面临前所未有的挑战。根据最新的国际证券交易数据显示，今年前5个月，外资大规模撤离加拿大市场，导致罕见的重大资本外流。数据显示，尽管6月份外国投资者净买入了 7.09 亿加元加拿大证券，但这仅仅是杯水车薪，根本无法抵消自年初以来的巨额资金流失。加拿大国民银行经济学家沃伦·拉弗利指出，自从美国总统川普重返白宫以来，全球投资者对加拿大的信心明显下降，尤其是非居民投资者对加拿大的资产兴趣骤减，从未有过哪一年上半年外国投资者对加拿大表现得如此冷淡。尽管6月份外国投资者买入了69亿加元的加拿大债券，但相较于5月的97亿加元已大幅减少，其中公司债券购买量最大，其次是省级政府债券，但联邦政府债券持有量减少了13亿加元。同时，外国投资者大举抛售加拿大股票，继5月净抛售115亿加元后，6月又减持了30亿加元，主要集中在银行业、贸易和运输业。不仅外国人对加拿大资产不感兴趣，加拿大人自己也在疯狂地买入外国资产。数据显示，加拿大本地投资者在6月购买了90亿加元的外国证券，主要是美国股票和非美国债券。加拿大统计局指出，这导致6月份加拿大经济资本净流出83亿加元，第2季度总
总资本外流达到437亿加元，第一季度的资本流出规模也相当接近。拉弗利特别指出，加拿大债券市场正变得越来越脆弱，尤其是在联邦政府未来仍需大量借款的背景下。过去一年，外国投资者还承担了约75%的联邦债务发行，而今年上半年他们就明显退场了，结果只能靠本地投资者硬扛。光是上半年就买了1000亿加元的政府债券，大约是全国 GDP 的6%，但这仍未覆盖包括地方政府、公共机构和私企的融资需求。拉弗利警告，如果外国投资者的情绪冷淡下去的话，后果将非常严重，甚至令人恐惧。面对资本大逃离的现状，拉弗利建议加拿大政府必须尽快出台明确的财政预算，并推动及时达成贸易协议，这些都有助于恢复外国投资者的信心，不然再这么留下去，加拿大真要被掏空了。还记得几年前发生在加拿大的那场特大车祸吗？16名青少年冰球队的成员因此身亡，13人重伤。如今，肇事司机现年36岁的贾斯基拉特·辛格西杜仅服刑4年多就出狱，如今他正在试图阻止自己被遣返回印度。不仅如此，他甚至还提出了申请，希望能恢复自己的加拿大永久居民身份。这起车祸发生在2018年4月6日，加拿大萨斯科彻温省辛格驾驶的大货车在十字路口的 stop sign 标志前没有做出停车的动作，一辆载有29名球员和工作人员的直行大客车来不及刹车，直接撞向了货柜车中部，造成了红宝野马青少年冰球队16名成员在这场车祸中身亡，13人重伤。2019年3月，辛格被判处8年监禁，但他仅服刑4年4个月后就获得假释出狱。辛格的妻子在印度时曾经是一名护士，现在是加拿大一家医院重症监护室的护士，目前已经入籍。辛格出狱后，夫妻俩迎来第一个孩子，但孩子患有严重的心脏和肺部疾病。2022年，加拿大边境服务局建议将其驱逐出境。辛格的律师迈克尔·格林曾为此向法院提起诉讼。2023年12月，联邦法院驳回了格林的申请。24年5月，加拿大移民局撤销了他的永久居民身份，并下令将其驱逐遣返。但辛格的律师格林火速在去年7月提出申请，要求以人道理由恢复他的永久居民身份，并由此开启了一场可能持续数年的法律拉锯战。辛格他希望刑满后留在加拿大赎罪，也希望为了妻儿能够不被遣返。律师格林则辩称，这起车祸是一起悲惨的意外，辛格已在监狱服刑赎罪，而且他的新生儿在印度很难得到所需的医疗支持。加拿大议会的部分政界人士也支持恢复辛格的永久居民身份，他们的理由主要是他有加拿大籍妻子和孩子，他已服刑，遣返并不能让逝者复生。绝大多数网友都对辛格申请恢复永久居民身份的操作感到震惊，对政客的和一些组织支持辛格的做法表示愤怒。特鲁多自由党和他的顾问的屠杀把加拿大变成了一个巨大的笑话，对失去儿子的16个家庭毫无尊重，令人作呕。杀了16个人就判了4年，在加拿大生命就是这么的不值钱吗？这根本就不是正义，根本谈不上正义。8月21日，多伦多警方发布通告，只能寻求公众协助，帮助识别在北约克一连串恶意破坏事件中负有责任的人。这些事件导致至少11辆汽车受损。自今年2月以来，警方已经接到11起报案，地点集中在央街和 Sharper Avenue East 一带。调查人员认为，停放在路边的车辆遭到 BB 枪或气枪的射击。警方表示，事发时所有车辆都是禁止停放。破坏地点集中在央街，介于 Empress Avenue 与 Sharper Avenue East 之间。目前没有人员受伤报告。这类有针对性的恶意破坏已经持续了数月，最早可追溯到2月8日，最近一次则发生在8月11日，袭击时间不固定。从清晨到深夜都有发生。警方目前已经公布了部分受损车辆的照片，希望能获取线索。调查人员呼吁任何知情者或拥有相关区域监控录像、行车记录仪影像的人士，请尽快与警方联系。也就是说，警方办案办了半年，期间类似事件一件一件发生，却依然没有破案，如今只能被迫寻求公众的帮助，协助破案。
如果说打碎车窗是为了盗走车内值钱的物品，那么类似汽车受损事件也发生在了北约克公寓楼。7月份，北约克 Fairview Mall 附近公寓楼的地下停车场，在一夜之间有多辆日系汽车的车轮、轮毂和轮胎被偷。小红书网友万福 F 姐发帖说，多伦多偷车贼非常的猖狂。事件发生在北约克 Don Mills 附近的一栋公寓楼，楼内居民一大早起来发现大量车子的车轮被盗，真的非常猖狂。难道停车场没有监控吗？物业费是白交的吗？对此，不少华人网友觉得非常的离谱，简直丧尽天良。好了，以上是本期港闻播报的全部内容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是 Cherry， 希望大家能够多多为我们的视频留言点赞，那让我们下期节目再会。